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饮食周报频道。今天我们要探讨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，维生素 B12 究竟是神经系统的守护神吗？如何避免缺乏呢？你知道吗？有一天，我在阅读一篇关于营养的文章时，无意间发现了维生素 B12 对神经系统的重要性，这让我想起了我一位朋友，他因为长期缺乏维生素 B12，导致了一些神经方面的问题。在我们的社会中，维生素 B12 缺乏已经成为一个普遍的问题，尤其是对于素食者和纯素食者来说。那么，我们如何确保自己摄取足够的维生素 B12，以维护神经系统的健康呢？在这个视频中，我们将深入探讨维生素 B12 的来源、摄取建议及如何避免缺乏的方法。你是否曾经担心自己的维生素 B12 摄取量不足？你是否想知道如何从饮食中获得足够的维生素 B12？ 那么，请继续观看这个视频，因为我们将为你揭示维生素 B12 的神秘面纱，并教你如何确保自己摄取充足的维生素 B12， 以保护你的神经系统免受损害。让我们一起探索维生素 B12 的奥秘吧。维生素 B12 缺乏的症状。维生素 B12 就像是我们身体的警察，它可以帮助我们的身体制造红血球，让我们的身体健康有力。如果我们的身体缺乏维生素 B12， 就像是警察不够，身体就会出现一些问题。缺乏维生素 B12 的症状有很多种，比如说贫血，就像是我们的身体没有足够的红血球，让我们感到非常累。还有疲劳和虚弱感，就像是我们的身体没有足够的能量，让我们感到很累很累。还有神经系统问题，就像是我们身体的电线出了问题，让我们失去平衡感，手脚麻木，记忆力下降等。还有心脏病和心血管问题，就像是我们的身体的泵不够强，让我们的心脏和血管出现问题。还有消化系统问题，就像是我们身体的厨房出了问题，让我们出现腹泻、便秘、胃痛等。还有肌肉无力和抽筋，就像是我们的身体的机器出了问题，让我们的肌肉感到非常疼痛。最后还有精神问题，就像是我们身体的心情出了问题，让我们感到抑郁、焦虑等。所以，维生素 B12 对我们的身体非常重要，我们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，让它健康有力。维生素 B12 对神经系统的影响。维生素 B12 缺乏可能会导致神经系统的损伤，尤其是末梢神经系统。你的大脑里有很多的神经元，它们像是一群小小的电线，让你的身体和大脑可以沟通。当你们的身体需要做一些事情，例如走路或者说话时，这些神经元就会发送讯息给身体的不同部分，告诉他们该做什么。但是，如果你的身体缺乏维生素 B12，你的神经系统就会开始出现问题，就像一个坏了的电线一样，这可能会导致你的末梢神经系统受损。例如，你的手指和脚趾就会感觉到麻木和刺痛，这是因为你的神经元无法正确的发送讯息给你的身体。维生素 B12 缺乏可能会增加老年人患阿兹海默症、失智症等神经系统疾病的风险。像你们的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一样的老人，他们的身体和大脑已经变得比较脆弱。但是，如果他们缺乏维生素 B12，他们可能会增加患上阿兹海默症、失智症等神经系统疾病的风险。这就像一个房子的屋顶漏水一样，让雨水渗入房子里面，造成损害。老人的大脑里面有很多的神经元，他们负责记忆、学习和思考等重要的功能。但是，如果他们的身体缺乏维生素 B12，这些神经元就会开始出现问题，就像一个坏了的电灯一样，无法正常发挥功能。根据研究显示，每10个老年人中就有一个患有阿兹海默症或失智症。但是，如果老年人缺乏维生素 B12，这个比例就会更高。因此，保持足够的维生素 B12 摄取是非常重要的，这样可以降低老年人患上这些疾病的风险。
维生素 B12 缺乏可能会导致神经病变、感觉异常、运动失调、认知和行为方面的问题等神经系统问题。神经系统就像是我们身体的电线，负责传递讯息，让我们的身体能够正常运作。如果我们的身体缺乏维生素 B12， 就像是电线断了一样，让我们的身体出现了一些问题。这些问题包括神经病变，就像是我们的身体的电线被损坏了，让我们的感觉异常，手脚麻木的，还有运动失调，就像是我们的身体的控制中心出了问题，让我们的动作不协调，还有认知和行为方面的问题，就像是我们的身体的大脑出了问题，让我们的思考和行为不正常。这些问题非常严重，可能会影响我们的生活和学习。维生素 B12 与其他营养素的相互作用。维生素 B12 和叶酸的相互作用。维生素 B12 和叶酸就像是一对好朋友，总是一起出现在我们的身体里。维生素 B12 可以帮助我们的身体制造红血球，而叶酸则可以帮助红血球成长和发育。如果我们的身体缺乏维生素 B12， 就像是警察不够，身体就会出现一些问题，比如说贫血、疲劳和虚弱感等等。而如果我们的身体缺乏叶酸，红血球就会变得很小，无法正常运作。但是如果我们的身体同时缺乏维生素 B12 和叶酸，就像是好朋友分开了一样，身体就会出现更多的问题。这些问题包括神经系统问题、认知和行为方面的问题等等。所以为了让维生素 B12 和叶酸继续做好朋友，我们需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，确保摄取足够的维生素 B12 和叶酸。维生素 B12 和维生素 B6 的相互作用。维生素 B12 和维生素 B6 是两个好朋友，它们总是一起合作，让我们的身体变得更强壮。想象一下，维生素 B12 就像一个门房大哥，他的工作是让所有的营养成分进入我们的身体里，但是他需要一位好伙伴帮助他，这位好伙伴就是维生素 B6。 维生素 B6 就像是维生素 B12 的小助手，它会帮助维生素 B12 打开门，让营养成分进入我们的身体里。如果没有维生素 B6 的帮助，维生素 B12 就会变得很疲累，无法打开门，让营养成分进入我们的身体里。维生素 B12 和铁的相互作用。维生素 B12 和铁是两个超级英雄，他们会合作打败病毒和细菌，让我们的身体变得更强壮。想象一下，维生素 B12 就像是一个超级英雄，它的能力是保护我们的神经系统，但是它需要一位好伙伴帮助它，这位好伙伴就是铁。铁就像是维生素 B12 的好兄弟，它会帮助维生素 B12 打败病毒和细菌。如果没有铁的帮助，维生素 B12 就会变得无法保护我们的神经系统，让我们变得容易生病。但是如果只有铁，那么它就会变得孤单无援，无法打败病毒和细菌。所以我们需要维生素 B12 和铁一起合作，才能打败病毒和细菌，让我们的身体变得更强壮。维生素 B12 的摄取建议与标准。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建议，成人每天应摄取 2.4 微克的维生素 B12， 对于孕妇和哺乳期妇女，这个数字稍微高一些，建议摄取 2.6 微克到 2.8 微克的维生素 B12。 那么我们该怎么摄取足够的维生素 B12 呢？其实维生素 B12 主要存在于动物性食品中，例如肉类、鱼类、蛋类和乳制品等。素食者或者不吃动物性食品的人士，可以透过食用经过加工的素食产品或服用维生素 B12 补充剂来补充维生素 B12。 含有丰富维生素 B12 的食物来源。让我们来看看3种常见的食物。蛤蜊、沙丁鱼和牛肉，它们含有多少维生素 B12 吧？首先是蛤蜊，每100克蛤蜊含有大约6微克的维生素 B12，这个数字相当于一份熟牛排中维生素 B12 的含量。接下来是沙丁鱼，每100克沙丁鱼含有大约13微克的维生素 B12，这个数字相当于3份蛤蜊中维生素 B12 的含量。
最后是牛肉，每100克牛肉含有大约2微克的维生素 B12，这个数字相当于1份隔离中维生素 B12的含量的1/3。当你看完我们的影片之后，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或者想要和我们分享你的经验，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，因为我们的目标就是为观众提供有用的营养和健康信息，帮助你们过得更健康更快乐。如果你觉得我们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那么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。同时，如果你认为这个影片对你的朋友、家人或者任何你认为有需要的人有帮助，请无私的分享给他们。我们相信，只有当大家一起学习和分享，我们才能够共同成长，让生活变得更美好。最后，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